2002年5月11日，骊山再传森林大火。这场火已经燃烧了将近11个小时，焚烧面积超过20公顷。从白天到晚上，骊山森林大火似乎没有停止的意思。入夜之后，更可以清楚看到火是顺着山棱线燃烧。到目前为止，已经有20公顷的针叶林遭到焚毁。目击者指出，火是因为天干物燥，加上松树的松枝易燃，所以一发不可收拾。现在就让我们来体验一下模拟森林大火的情境吧。发生火灾时可采取下列4项措施，提醒大家遇到浓烟窜进来时该注意的地方。第一是尽量趴低姿势，不要站着，因为浓烟会往上窜。第二个是赶快把门关上。第三个是赶快把一些沾湿的衣物、毛巾堵在门缝，最后打开窗户求援。灭火最重时效，需火源出蒙时立即予以扑灭，利用就近之灭火机、消防栓箱之水苗从事灭火。如无法迅速取得灭火器具，可利用棉被、窗帘等沾湿来灭火，但如火有扩大蔓延之倾向，则应迅速撤退至安全场所。报警，发现火灾时应立即报警，利用大楼内消防栓箱上按钮报警，或是电话打119。报警后可大声呼喊、敲门，唤醒他人，并尽速逃离现场。逃生，当火灾发生时，掌握契机，迅速判断，正确的逃生，保全性命是最佳之道。